一个仗义直言的画家老人为何走上不归之路？一个神志不清的疯癫之人为何遭到千刀万剐？成败论乾隆下部第二集，乾隆朝的离奇事儿。乾隆时代在中国历史上人口最多，国力最盛，在世界上最为强大，最为富庶，因而被誉为乾隆盛世。然而在盛世威名之下，却蕴含着不为人知的重重危机。从乾隆中期开始，乾隆皇帝大兴文字狱，不少人因此招来杀身之祸，甚至所有家人和亲戚都受到牵连，惨遭满门抄斩乃至株连九族的重罪。文字狱历朝皆有，但是以清朝最多，乾隆帝时达到极盛。一些看似无关紧要的案子，却引出一段段蹊跷离奇的故事。而更为离奇的是，当事人和局外人常常是猜中了开头，却永远无法猜中结尾。一个仗义直言、上书官府的花甲老人，最终走上了鬼门关；一个神志不清的疯癫之人，愣是被千刀万剐。那么如此匪夷所思的事情究竟是怎么发生的？此时的乾隆皇帝到底想要干什么呢？让我们继续跟随作家、清华大学历史系博士后张宏杰先生，还原历史，走进乾隆。敬请关注系列节目《成败论乾隆》下部第二集，乾隆朝的离奇事儿。乾隆中期呀，产生了很多非常离奇的，用我们今人的思维很难理解的案件。这些案子呢，都是冤案，而且都是乾隆皇帝一手制造的冤案。我们说乾隆性格当中啊，有很善良的一面，那么这些案子反映的呢，却是乾隆的另一面。让我们先从第一个案子开始讲起。乾隆45年七月的一天，广西布政使，就是主管广西一省财政的副省级官员朱春，今天呢，他不想上班了，打算给自己呢放个假。为什么呢？因为前两天他忙着全省的财务核算呢，忙的是焦头烂额。今天呢，他打算出城去转一下，散散心。所以他一大早高高兴兴坐着轿子准备出门，这轿子刚出胡同，突然路边呢抢出一位老者，手中呢高举一册文书，战战巍巍跪在路边。朱春一看这位老者呀，60多岁，须发花白，身穿一身长衫，像是一位读书人。朱春呢叫随从把那册文书呢取过来，坐在轿子里头翻看，一看呢，哎，还不是告状的。文书的封面上写着两个大字，叫策书。什么意思呢？政策谏言书。谏了什么言呢？朱春打开一看，只见里面是端楷细书，字迹啊非常工整。第一，要求朝廷进一步减免钱粮，减轻底层人民的负担。第二呢，要求增设地仓，在各地呢增添慈善机构，啊，救济普通的平民。第三呢，禁止种烟，保证粮食产量。那么朱春从头到尾看了一遍，发现这份策书、这份建议书啊，写的是逻辑严密，层次清楚，写得非常好。那么看完了这份策书，朱春是什么反应呢？他是不是大受感动，立刻把这个老头请进府中，跟他把酒言欢一番呢？没有。看完这份特书啊，朱春是头红脸胀，神色大变。他要求随从立刻把这老头给我抓住，绝对不许逃脱。然后朱春也顾不上捋什么油了，赶紧打道回府，升坐大堂开始审问。老头一看这布政使大人不但没有热情款待，把自己带为上宾，反而是
疾言厉色，如临大敌。老头呢，一时搞不清情况，只好跪在地上，从头到来。原来这老头呢叫吴英，读了一辈子书，只考中一个秀才，没做过官。如今呢60多岁了，身体又不太好，眼看着呢来日无多，不甘心这一肚子才华就这样埋没了，所以呢把自己平时对社会的一些思考呢写成这份特书，献给官府，希望能对社会有所贡献。这个呢就是他写这份建议书的主要动机。审理明白之后，朱春呢写了一份汇报，汇报给广西巡抚。朱春说，这个呀是一个重大案件。为什么说是重大案件呢？第一，这老头以一个普通秀才的身份，居然敢于指责朝政，啊，说这个朝政当中有不善之处，这个呢是违反国家纲纪，这是不允许的。第二，老头行文当中呢有一段文字啊触犯了圣讳，哪段文字呢？老头说，圣上尊太后之遗命，命免各省税粮，其德非不弘也。圣上有万斛之洪恩，贫民不能尽沾其升斗。这段话呢两次提到了皇帝御明弘历中的那个弘字，没有避讳。所以朱春说，这是一起大案，要从严查处。那么第二天早上，这个案卷呢就到了广西巡抚姚成烈的。姚成烈怎么处理这个案子呢？他会不会怪这个朱春小题大做呢？没有。一看这份案卷，姚成烈啊立刻放下手头其他所有事情，全力处理此案。他派出大批人马前往吴英的老家，抄家捕人，把吴英一家20多口，包括他的亲属呢，都抓了过来，连夜进行审讯，动用大刑。审讯的目的是要查清吴英啊写这份特书有没有其他人参与。审了好几天，所有人都交代说，吴英写这份特书啊就是自己关在书房里头写的，大家都不知情。那么事情弄清楚了，姚成烈呢写了一个详细的奏折向乾隆汇报此事。那么这个案子到了北京之后，乾隆会如何处理呢？他会不会怪这些广西的官员多事呢？没有。案子到了北京啊，乾隆也非常重视，他立刻召集九卿大学士，连续多次会议探讨案情。到了这年9月呢，乾隆形成了如下的终审判决。第一，以大逆之罪将吴英呢凌迟处死。第二，吴英的两个儿子吴精才、吴简才虽然对此事并不知情，也要斩立决，立刻砍头。吴英的一个弟弟以及几个侄子呢斩监后秋后处决。那么吴英的这个妻子全氏、他的妾蒙氏，还有两个儿媳、几个孙子呢发给功臣之家，世代为奴。那么大家会不会觉得乾隆的这种处理啊太残酷了，太离谱了？在中国古代社会啊，不依尚书言事乃是常事。你看汉代的东方朔曾经呢给汉武帝写了一篇3000根竹简长的长文，结果呢汉武帝很欣赏他，封了他一个郎官。唐代的大诗人李白给这个唐玄宗写了一首诗，结果被封为翰林。唐代的另外一位大诗人杜甫啊也曾经给朝廷上了一个3大礼赋，也想弄个官当，不过呢不太成功。所以历朝历代呢都有普通读书人给朝廷上书，目的呢无非是两个。第一，揭露民间疾苦，对吧，这个为民请愿。第二呢就是卖弄文笔，逞露才华，希望呢能获得点奖赏。应该说吴英的这个动机呢应该是前一种，主要是为了这个王朝发展得更好，没想到呢
却落了这样一个惨烈的结局。酒鬼香泉酒提示您，精彩继续。一个追求爱情的读书人，为何被发配到了冰天雪地？一个神志失常的疯癫之人，为何要遭受千刀万剐？成败论乾隆下部第二集，乾隆朝的离奇事儿。乾隆皇帝是大清王朝文治武功十分突出的一代帝王，他25岁继承皇位，在位60年，并在太上皇的位置上实际执掌皇权近4年，是中国历史上实际执政时间最长的帝王。然而被誉为一代明君的乾隆皇帝，却在对待吴英的案子上不惜痛下杀手，其中缘由何在？而乾隆帝面对另外两起案件的处理更是让人摸不着头脑，他将一个痴心追求爱情的读书人竟然发配到了天寒地冻的东北腹地，还把一个神志失常的疯癫之人处以千刀万剐的极刑。那么乾隆帝如此不合情理的做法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呢？乾隆41年，皇帝呢大驾出京，要去拜谒清西陵。一路呢，天气晴和，风景优美，乾隆的心情呢非常愉快。但是走着走着呢，出了点意外。只见前面呢，御道边上啊，出现了一个又高又瘦的年轻人，手打凉棚，不断的朝这个皇帝大轿方向张望。负责巡查的护卫赶紧上前抓住了这个人。一审问，这个人交代他呢叫冯启言。他是山西临汾人，他在这个御路边等着皇上呢，是为了献给皇上一本书。什么书呢？是一本以易解诗的著作，就是用易经来解释诗经，是一本学术著作。不过乾隆啊，大致翻了一下，发现这个书呢，写的是牵强附会，内容啊，很一般。然而这个人献书给皇帝的动机呢？就很特别，什么动机呢？为了爱情。原来这个冯启言呢，今年31岁了，因为家境贫寒，所以呢还没娶亲。这在古代啊，就是超级大龄青年。不过这个人呢，有两个暗恋的对象，哪两个对象呢？冯启言说，常到臣3姨母家见一女，名曰小女；又到臣杜5姨母家见一女，名曰小凤，可取而恨力不足以办此。什么意思啊？就是他相中了他3姨和5姨家的两个表妹，这俩表妹呢长得都很漂亮，性情活泼，他呢都相中了，都想娶回家里。但是自己一没房子二没地，这俩姨也不能答应啊，怎么办呢？这个冯启言呢，平时酷爱读这种才子佳人之书，乃是一个头脑中充满了这个罗曼蒂克幻想的文学青年。他一个脑筋急转弯，我给皇帝献本书，哎，我呢很有才华，皇帝一看这个书马上就会召见我，那么我借这个机会对皇帝诉说我的心事，皇帝一高兴，对吧，赐我银冠玉带，让我奉旨成婚，那我岂不是既完结了我这个爱情的梦想，同时呢我又功成名就了吗？所以啊，在挨了很多板子就要被关进大牢之前，这个冯启言呢还苦苦哀求审案的官员，让他们呢转告给皇帝一句话。什么话呢？冯启言说，若以陛下之力，差干员一人选快马一匹，刻日长驱到临邑，则此事协矣。二是协得臣之愿，必。就是说，皇上啊，您呐、啊、赶紧派一个干员，骑一匹快马到我老家去给我说亲。这您一出面，那这事儿肯定能成啊，对吧？这事儿一成，我的心愿就了。想必乾隆啊，做了40多年皇帝，还没遇到这么好玩的事。乾隆面对着这个案卷是哈哈大笑。欢乐过后，
乾隆啊，表现出他统治中西难得的一次仁慈。怎么个仁慈法呢？难道真的派人去给这个冯启言说亲了吗？那倒不会。我们说乾隆仁慈啊，是他没有像以前那样要了冯启言的脑袋。文学青年冯启言很幸运地保留了自己的这个性命。乾隆皇帝呢，以痴心迷妄、欲读圣聪之罪呢，将他四字发遣，发配到北大荒，到黑龙江呢，给披甲人为奴，就是给士兵呢当奴隶，让他在冰天雪地里头呢终老了此生。所以这是我们讲的另外一个案子，秀才上书没被杀头，但是呢被发配到了黑龙江。如果说这个事儿还有几分喜剧色彩的话，那么接下来的这个案子可就是一出彻头彻尾的悲剧。乾隆十八年，一个衣衫褴褛、面黄肌瘦的青年出现在山东孔府的大门之前。这个人呢敲开了孔府的大门，孔府看门的一看，你是谁呀？这个人说，我叫丁文斌，我是浙江人，我呢千里迢迢从浙江赶到山东啊，我是来认亲的。孔府家人说，你认什么亲？丁文斌说，我前两天呢做梦，梦着呢上天已经啊把你们孔府的两个小姐都许配给我，所以呢我今天是来做上门女婿的。说完了呢，他从怀里掏出一本书，说我呢学富五车，写了很多文章，这都是天命之文，性命之学，你呀拿去给你们孔府衍圣公，我的老岳父看一看。孔府家人一看，这个人说话颠三倒四，神神叨叨，这人精神不正常啊，就把他呢送到了官府。地方官员升堂审案，一审呢，这个丁文斌确实是浙江人，自幼呢父母双亡，哥哥嫂子带着他长大，小时候呢读了两年书，不过呢什么都没考上。长大之后呢，哥哥嫂子也不再管他了，生计无着，贫困潦倒，在这个生活压力之下呀，精神呢就开始慢慢不正常。他经常能听到一个小人在他耳边说话，说呢老天爷已经呢让他当了皇帝了，让他开创一个新朝，让他管理天下所有的人。丁文斌一听很高兴，于是呢就在心里头琢磨着怎么样开创新朝，怎么样管理天下之人。于是呢他给自己起了几个年号，叫什么天元，叫什么昭武。你开创新朝得有新的钱币啊，于是呢还画了一个制钱的图案，叫太公九府钱。他把这些东西呢汇编到一起，又写了几篇文章，关于什么天命啊，关于什么运数啊，汇编成一本书。他把这个书呢交给这些官员，说你看我是不是挺有才，你看我这个制钱的图案啊画的是不是挺漂亮。山东巡抚杨英聚一看呢，哟，这个要开创新朝，要当皇帝，还有制钱图案，那这个分明呢是一个大案，是一个逆案。但是与此同时，一眼又能看出这个丁文斌他就是一个精神不正常的人。那这个事儿怎么处理呢？杨英聚啊写了封奏折，原原本本把这个事儿呢汇报给了乾隆。杨英聚说，这个人呢身体很差，老这么关在牢里也不是个事儿，对吧？所以他请示皇帝怎么办。乾隆接到这个案卷一看，也认定这就是一个疯子。那么怎么办呢？是把他释放，还是交由家属严刑看管呢？乾隆先没表态，而是发上谕问这个杨英聚，
说你说这个丁文斌呢、啊、身体不好，不好到什么程度啊？还能活多长时间呢？你看。杨英俊回复说，说这个丁文斌呢、啊、身体本来就很差，那么抓起来之后又多次严刑拷打，所以呢现在已经是奄奄一息，可能活不了几天。那么乾隆为什么要关心丁文斌的这个身体状态呢？他是不是要大发慈悲给这个丁文斌治病呢？或者至少把他提前释放呢？都不是。乾隆发了一道上谕，说我掐指一算，这个案子要是走正常程序的话，三法司会审，然后再行文到山东，然后再执行呢，前后啊可能要两个多月时间。这个期间丁文斌很有可能就死在牢中了，这可不行。为什么呢？这样就便宜了这个逆案的主犯。因此乾隆要求杨英俊啊，你不用审了，立刻把这个丁文斌提出来给我当众凌迟处死，这样呢才能发挥这个反面典型的震慑作用。于是乾隆十八年6月14日午时，丁文斌呢被押出大牢，被押上囚车，在万头攒动当中被捆上木柱，接受了凌迟处死。就在身上这个肉啊被一片一片割下来的时候呢，丁文斌口中尚且是喃喃有词，希望上天呢能过来救他。那丁文斌被杀了还没有完结，丁文斌的哥哥丁文耀以及他的两个年满16岁的侄子，虽然对丁文斌要开创新朝这个事儿是毫不知情，也被抓起来斩监后秋后处决。那么另外几个年未满16岁的侄子呢，被发配给功臣之家，世代为奴。应该说丁文斌这个案子啊，让我们更加难于理解。阅读这个案卷的档案，让我们不禁怀疑疯了的到底是丁文斌还是乾隆皇帝。我们说过乾隆这个人呢、啊、有很善良的一面，小时候宫里头小猫小狗死了他都会哭上半天，当了皇帝之后呢，地方上汇报灾情，情况写得惨了点，他也会潸然泪下。但是面对统治中期这些并不严重的案件呢，他却表现出了惊人的残酷。酒鬼香泉酒提示您，精彩继续。一个以烧炭为生计的年轻人，为何能一呼百应，拉起反抗清朝的大旗？乾隆帝痛下杀手的秘密究竟是什么？成败论乾隆下部第二集，乾隆朝代离奇事儿。事实上，吴英、冯启言和丁文斌这三起案件绝不是个案，在乾隆中期，像丁文斌这样的疯子被处死的案件竟然多达21起，其中有7起当事人都是被凌迟处死，另外14起当事人则是被判斩立决或者杖毙。那么乾隆帝如此痛下杀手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在这一系列荒唐而离奇的案件背后，乾隆帝到底隐藏着哪些难以言明的秘密呢？这些案子从表面上看呢，都让我们有点糊涂，因为这些案子实在是太离奇了，太难于理解了。乾隆的处理完全是超乎常情之外。但是我们要是仔细分析一下，我们会发现在这些案情背后呢，也有一些共同的规律。什么规律呢？第一，这些案子啊都和文字有关，都和献书献策有关，所以呢后来的研究者一般把它们都列为文字狱。那么第二，和以前历朝历代啊文字狱打击的都是上层社会的文人不同的，这三起文字狱打击的呢却是底层社会的读书人。这个吴英和冯启言呢都是秀才，这个丁文斌呢连秀才都没考上，所以这三个人都是在功名路上奋斗多年没能取得成功，没能够当上官，才给这个官府呢投书献策。
所以通过这三个人呢，我们可以分析出乾隆所要重点打击的呢，就是这些社会底层的失意文人。那么乾隆为什么要打击这些人呢？我们说过，乾隆啊，对历朝历代灭亡的原因呢，深有研究。乾隆皇帝这个人酷爱读史，那么通过大量的阅读史书啊，乾隆发现，在中国传统社会的底层，最危险的一类人就是这类失意文人。为什么呢？因为在中国传统社会啊，读书人读书的目的呢，很明确，就是功名二字。那么一旦科举不顺，没能考中，没能当官的话呢，他们很难放下架子，老老实实面朝黄土背朝天，他们呢总要想方设法改变自己的命运。所以社会上一旦有什么动荡，他们很容易先跳出来。第二，这些人呢都能言善辩，能说会道，肚子里呢都有点知识。那么你要做什么大事儿，一个字不识呢也困难。所以你看历朝历代大的农民起义，他们的首领啊大部分都是识字的。比如唐代著名的黄巢大起义，首领黄巢就是考了多次科举没能考中，最后一生气拍案而起，搞了一次大起义。那么在乾隆身后，晚清的另一次农民大起义太平天国起义，他的领导者洪秀全呢也曾经四次考秀才都没考中。所以乾隆从统治中期开始就要求各地官员要严密注意这些地方上的失意文人的动态。那么乾隆身为大清王朝的最高统治者，想要维护自己的统治，我们呢也可以理解。但是我们想，他要打击这些读书人，你把他们关进大牢，力度也就够了。为什么非得要杀要剐呢？这是因为从乾隆中期开始啊，虽然社会经济持续发展，对吧，呈现了盛世的面貌，但是呢大清社会的社会矛盾呢也急剧增加，社会的动荡是越来越突出，全国各地啊出现了好几次造反事件，搞得乾隆呢精神是越来越紧张。比如乾隆十七年，湖北大别山区就出现了一次聚众谋反案件，有一个叫马朝柱的人以烧炭为名呢，在深山之中召集众人预谋起事。这个马朝柱呢是湖北蕲春县人，自幼呢家境虽然很贫寒，但是呢还是送他读了几年书，识得几个字。这个人呢虽然家里很穷，但是自幼呢胸怀大志。什么大志呢？想当皇帝。为什么要当皇帝呢？当皇帝三宫六院，对吧，吃香的喝辣的多爽啊。所以作为一个男人，我这辈子一定要当一回皇帝。那么你一个穷人你怎么当皇帝呢？哎，这个马朝柱呢有点小聪明，他呀很会装神弄鬼。他对众宣称说，我十六岁的时候，太白金星给我托过一个梦，让我到这个安徽呀霍山县有一个护国寺，到这儿呢找一个杨武和尚的人呢拜师。我呢千里迢迢奔赴安徽，在这个霍山县呢深山当中果然找到了一个护国寺，一问呢，哎，这个庙里呢还真有一个杨武和尚。于是呢我就拜他为师，修炼多年，学得了一身法术。什么法术呢？剪纸为马，撒豆成兵。这个马朝柱啊很会吹牛，同时呢他又会变点小魔术，就通过这种变魔术的方式展示自己的所谓法术。时间长了呢，还真有很多人成了他的信徒。那么马朝柱这个人呢很富于民间智慧，他知道怎么样才能扩大自己的信众范围。比如乾隆十四年呢，他就派人呢在外地制作了一把宝剑，
用铜铸了一把造型很奇特的剑，剑身很长，上面呢刻上几个字，叫天命真人马朝柱。然后呢派人把这个剑呢藏到了一个山洞里。第二天呢，他召集众人对大伙说，说我昨天晚上啊做了一个梦，梦见呢上天呢赐了我一把宝剑，用这把剑可以斩妖除魔。那这个梦准不准呢？大伙儿找找看。于是呢大伙儿分头一找，果然在山洞当中呢找到这把剑。我们说他要找不到反而奇怪，对吧？那么经过这件事呢，更多人坚信他是有天命。总之经过长时间的准备啊，马朝柱在全国各地发展了大量的信徒，并且已经约同湖北、安徽、四川、河南这些省份的信徒呢设立了四将军八太宰的职务，不久之后呢就要共同起事。不巧事机泄露，地方官呢带兵入山搜捕，搜到了火药300余斤、军械500余件、起义的骨干200多人，提前呢侦破了这起大案。消息汇报到乾隆这儿，乾隆一看呢惊出一身冷汗，这要不是地方官侥幸提前破获，一场席卷数省的起义啊不久之后就要爆发了。那么这个还不是孤案，就在这件事情侦破之后不久，乾隆18年，福建又破获了一起谋反大案。福建漳州一个秀才叫蔡荣祖，他和一个道士呢共谋做这个皇帝梦，两个人要创建一个国家叫大宁国，也是因为事机不密呢被提前侦破。那么为什么进入乾隆中期谋反之案越来越多呢？这说明进入乾隆中期之后啊，在人口压力之下社会是越来越动荡。我们说乾隆是中国历史上最为重视民生的皇帝，但是乾隆中期的这些社会矛盾呢已经不是几条民生措施所能解决。因此到了乾隆中期之后啊，如何防止社会的动荡就成了乾隆政治思考新的重心。我们说乾隆这个人呢想事情啊想得很长远，现在虽然出现了极盛之势，但是他比任何人都清楚易经中这个盛极必衰的道理，所以达到极盛状态之后呢他并没有懈怠，他在日夜不停地思考自己的统治还有哪些漏洞，还有哪些问题，思考解决这些问题的对策。我们说过乾隆的所有政治思维都是局限在传统政治思路之内的，所以从乾隆13年到乾隆45年呢我们称为乾隆统治的中期。在这个时期呢乾隆的政治思路呢就是从各个方面把这个社会呢捆绑起来，从严控制社会。以前他打击朋党为的是呢从严控制官僚阶层，现在呢他兴起一个又一个大案，为的是呢从严控制社会底层。酒鬼香泉酒提示您精彩继续。一个读书人为何因为一本字典惹上了杀身之祸？一个去世多年的老人为何因为一本诗集被惨遭开棺戮尸？成败论乾隆下部第三集，四库全书的背后。乾隆皇帝之所以大兴文字狱，归根结底还是要加强中央专制集权，压制汉人的反抗意识，从而维护清朝的统治。然而如果说乾隆帝杀夷儆百，警告其他读书人安分守己，从而控制住社会底层，似乎还能够说得通，那他为什么连疯子都要杀掉呢？杀掉丁文斌这样的疯癫之人，对乾隆帝的统治到底有什么好处呢？我们应该看到乾隆这样做呀，固然表现了一个统治者的这个神经过敏，但是另外一个方面这背后也仍然有他的策略考虑。什么策略考虑呢？乾隆认为这是一种低成本的省事而高效的解决方法。为什么这样说呢？乾隆认为这样做呀有两个好处。第一，这样呢可以最大限度的防止有些心怀不轨的人装疯卖傻逃脱法网，啊，
你要起义，对吧？然后被破获了，你就说你是个疯子，这些事儿呢都是胡言乱语，那能行吗？那么第二呢，这样处理可以呢最大限度的制造恐怖，震慑底层社会。通过这种做法呢，乾隆告诉老百姓，你看一个疯子要造反，我都把他凌迟处死，你们正常人想要造反，那能有你们的好吗？所以呢他才会下令把这个丁文斌当众凌迟。底层人民的几条性命在乾隆的政治大局当中那是不值一文。那么因为以上我们所讲的这些案子呢都和文字有关，所以历来呢把这些案件都称为文字狱。但是显而易见，乾隆朝的文字狱和以前历朝历代的文字狱有着质的不同。在乾隆以前，历朝历代搞文字狱啊，打击的重点呢都是社会上层的人物。你比如有一本书叫《清代文字狱》，这中间呢做过一个统计，康熙、雍正年间一共呢制造了30多起文字狱，这30多起当中呢有20多起打击的对象都是官绅名士，就是上层社会的人。但是乾隆年间的文字狱呢却把这个打击的重点呢放到了底层社会。乾隆一朝一共发生了130多起文字狱，这些文字狱当中有40多起的这个主角呢是社会底层文人，就是什么秀才啊、童生啊之类。此外还有50多起干脆就是普通老百姓，这两者加到一起呢占了乾隆朝文字狱的72%。这些普通老百姓啊从事什么职业的都有，什么裱糊店老板，什么酒店老板，什么教书先生，什么算命先生，什么裁缝、厨子、流浪汉，什么人都有。所以这些案件反映出乾隆的打击重心转向了社会底层。因此乾隆朝的这些离奇案件呢在血淋淋的案情背后体现出的是乾隆对社会大动荡的那种恐惧心理。乾隆偏执地认为他只要把所有动乱的苗头一一掐灭，大清社会呢就是长治久安。当然我们说乾隆的这种做法呢肯定是治标不治本的。不仅在乾隆晚年的时候就爆发了一场白莲教大起义，而且在乾隆故去之后50年呢另一场大起义，数次考秀才不遇的这样的洪秀全掀起的太平天国大起义更是沉重的打击了大清王朝。当然身处历史漩涡当中的乾隆啊认识不到他的这种行为的荒谬性。我们说乾隆性格当中呢并不乏善良，雍正在给他的传位诏书当中曾经说过这样的话，说乾隆呢秉性仁慈，居心孝友。雍正呢甚至一度怀疑说乾隆这个人呢性格啊可能过度仁柔，当不好这个皇帝。事实证明呢雍正看的并不准确，乾隆这个人不管他的性格有多少侧面，但是他最核心的角色是一个政治家，为了大清江山千秋万代，他呢可以柔如丝也可以坚如钢，可以最仁慈也可以最残忍。那么采取了如上措施之后，乾隆啊仍然没有放心，他仍然在日夜不停寻找他统治的这个漏洞。我们在上一集讲过彭家平私藏野史案反映出呢有很多反清的文字仍然流散在民间，那么这些文字显然也是不利于大清的统治。那么怎么办呢？乾隆啊经过长期的思考想出了一个非常可怕的方案。那么这个方案可怕在哪儿？乾隆稳定社会的措施最后到底达到了一个什么结果呢？我们下一集。